展成法磨齿加工。展成法磨齿常用双斜边砂轮磨削齿面，砂轮被修成锥面，以构成假想的齿条的齿面。强制被加工齿轮和砂轮保持齿轮和齿条的啮合运动关系，使砂轮包络出渐开线齿形来。工件时而左转，时而右转，加工齿形两侧。同时，砂轮还沿被磨齿轮的齿宽做上下往复运动，目的是磨削整个齿宽。磨完后，砂轮退出，工件转过一个齿进行分度，磨削第二个齿。如此自动进行，将全部齿面加工完。这种磨齿精度可达4至5级，粗糙度在0.4微米以下。